今天那跟侯友宜这边的这场活动有没有说特别有聊到哪些？企业界关心的是整个国家的安全，啊，免于战争，国家的经济发展跟人民的幸福，啊，那么这些议题啊，只要符合人民政策，都应该支持。那么今天侯友宜市长来啊，来演讲，上个月柯文哲，主席来演讲，我们也都希望啊，能够以台湾利益立场，为台湾的利益，为台湾的幸福。为台湾的免于战争啊，大家共同来努力，是我们企业界共同的心声。因为今天下午这个蓝白河的部分，你想怎么看？现在双方谈的进度？每个人的立场啊不一样，是明确的哦。不一样的心就不一样的表现，就不一样的语言，这个是都可以理解的。怎么样能够取得共同的利益，就要看智慧。智慧有智慧就能够水到渠成，不然就是各自努力。我想也是哈，无可避免的。